就是充满快乐能量的这样子的活动。然后我也特别开心能回到 FB，因为我在 FB 待的这2年呢，是我觉得我进步最快、人生最快乐的一段时间。然后我也非常感恩我能学到的这些东西，能让我逐渐增加自信，能去选美，然后得到了加拿大世界小姐的头衔。然后我马上是去英国剑桥大学读研究生，学习政治。然后非常感谢能今天遇见这么多能量满满的运动员们，很高兴可以和你们一起共度这个很美好的下午，然后也很荣幸能给你们颁奖，谢谢。